我们总是埋怨人生苦短，那是否表示老年人就无法挥洒出属于自己的生活美学吗？还年轻的你会如何规划为将来的中晚年生活留下何等色彩呢？在社会上我们又怎么样营造一个尊老敬老爱老护老的良好氛围呢？除了透过举办多种康乐活动供乐龄人士，在心理辅导方面他们最需要什么？是否有了健康和天伦之乐，晚年生活就会幸福安康呢？活到老学到老做到老的三老精神真的会有利于老年人体验生活的快乐吗？是非黑白就看你怎么说。观众朋友你好，我是张佑璇。你好，我是青青，欢迎收看6月12号的你怎么说。对的，这个星期你怎么说又准时在 TV2 和你见面了。是的，没错。那在节目一开始呢，首先我们要感谢以下的赞助单位，包括了由我们的家私赞助 Roselle， 还有我们的化妆赞助 Face Image by Christina Lim， 我们的发型赞助就是 Hazon Studio by Michael Paul， 还有我们的这个护肤赞助也就是 Adonis 爱美雅的。嗯，谢谢他们为我们打造这个这么美好的一个节目哦。对的。嗯，好。那么马上就进入今天我们的这个话题了。那么今天这个课题呢，我相信是相当吸引人了，因为不只是这个今天我们讨论的这个群体啊，他们有兴趣之外，其实作为他们的这一个家人啊，他的这一个子孙啊，都应该非常要了解的这个课题来的。是的，那到底我们今天要讨论些什么样的课题呢？那就是有关于老年人一些晚年的生活。那刚刚我从这个嘉宾的口中知道呢，老年人现在这个词呢已经是没有在用了，他们在用贬义。对对对，都带有一些贬义。那现在已经是有新的名词来代替这群的老年人。嗯，应该不是老人家吧？不是，那就是乐龄人士，一个非常好听的一个名字。何谓乐龄呢？就往往我们听到这个名词的时候，就知道就是乐龄啊，就来到这一个非常安乐的这个年龄的人士，对不对？对啊，人人就都说呢，就是在退休之后呢，就是到了一个非常舒适、安享晚年、含饴弄孙的、对对对对对。但是往往呢，就是这些老人家在家呢，有时日子久了，可能会感到非常的沉闷。那要参与一些户外的活动的时候，选择又不多。是的，没错，因为往往就是这一个年龄大了，有些身体这个机能呢、就不太灵活，身体健康出现了一些问题啊，对对对对等等、但是还有许多的活动呢是适合我们这一般乐龄人士参与的。是的。那我总认为呢，说每一个人呢都有追求他幸福跟快乐的事情，对，这一群的乐龄人士呢其实他们也不例外。那我们今天在节目当中呢想要探讨一下，我国的这些乐龄人士呢是否是在这个晚年的时间呢过得能够享清福啊，过得幸福快乐啊，还是依然在为这个工作或生活而奔波，有这个劳碌命呢？今天我们请到了三位嘉宾来到节目当中。来，马上介绍嘉宾。那么今天来到我们的这一个节目现场呢，就是老年学研究硕士林瑞芝先生。那第二位呢，我们欢迎的就是天池关怀与辅导中心的身心灵导师李世耀先生。那么第三位来到我们节目现场的是大马乐龄人士协会署理主席达都孙正信博士。欢迎三位。对。那么和这个往常的节目一样呢，这个星期呢我们依然是有这个民意调查的问题的。我们想问一问哦，这个晚辈或者是乐龄人士，就说你会认为说这两代之间呢常常会出现的一个问题，一个难题。对，我们非常欢迎你把您的意见呢还有这一个想法通过这个短讯的方式来跟我们分享的。是的，没错。那请看荧幕。对于今天的课题你怎么说，赶快拨打我们的两条热线03282-8578 03282-8579，或是通过短讯输入 WSY 空一格接着你的名字地点和你的意见传送到32776。另外也欢迎你参与今天的民意调查，请输入 WSYP 空一格你的答案传送到32776，请留意主持人公布的民意调查题目。好，那么今天我们的民意调查的问题呢，就是您赞同晚辈们各过各的生活吗？A 是赞同 ，B 是不赞同。欢迎你将你的选择呢，透过手机短讯的方式发送到32776。我们会在节目尾声呢，为大家来总结一下您的看法是如何。对，
欢迎回来。那么马上来探讨今天我们这个课题了，就关于这个乐龄人士的课题。那么在这个节目啊还没有正式进入这个正式的探讨之前呢，我们想请问三位嘉宾啊，你们本身对于这个乐龄人士，你们在这个你们的工作或是你们的这个服务里面，又怎么跟这个乐龄人士接触到呢？大豆孙，我是代表马来西亚全国乐龄协会总会，我们有48个分会在全部在马来西亚，所以在我看来，乐龄人士，尤其在这个时代已经有组织起来，我们这个乐龄会大多是有主办一些活动，就是有时候学唱歌啦、舞蹈啦，电脑啦。有时候也我们有以组织旅游团去外国或者去本地玩，其实是有这个年龄要求的吗？要多少岁是参加这个乐龄协会？我们通常就是55岁以上了，就是就好像退休的时候。那李先生呢？那其实从辅导的角度呢，我们就发现呢，在辅导的个案当中呢，除了婚姻就是夫妻关系以外呢，我觉得亲子关系，就是这些婆媳关系啊，就是孩子跟爸爸们妈妈们的关系也是非常多的一个问题的存在的。那么在这个范围当中呢，我想对年长者呢，我们绝对需要呢有一些很清楚的对晚辈一些的提醒，对，要怎么样去孝敬他们，要怎么样让他们真正在晚年的时候呢可以享乐，乃不是到了晚年的时候还要受苦哈。对。那么今天我们的节目就非常的特别了。那除了是有我们的达多孙博士呢，他本身是这个跟这个老人家，所谓这个乐龄人士活动，一起活动举办活动给他们参与之外，我们有的是李先生是在这个辅导方面的，让晚辈们学会怎么去尊师重道啊，还是这个所谓的这个两代之间的沟通，甚至是说三代同堂啊，三代同堂有孙的啊。那我们今天还有一个是从这个比较理性科学的这个方面去研究如何跟这个乐龄人士沟通的，就是这我们有这个老年学研究硕士啊，林瑞芝先生啊，林先生，你本身是如何在这一个老年学这一边呢，有什么怎么样的心得吗？我感觉到。我们马来西亚的华人的老年社区啊，实在需要有一方的来精神上的整顿，因为我感觉到这个名称啊，这个乐龄人士啊，我认为是不恰当。为什么呢？因为乐龄的意思呢，大概就是说他什么事都不用做了，喜喜乐乐像小孩子这样啊，这个每天啊过着啊天真无虑无忧无虑的生活。其实老年人不但是应该这样，而且应该得到这个人的尊敬。所以这个是老年人应该有的尊严。所以我认为呢，长者的称呼啊，来得比较恰当。因为假如说你说老年啊或是乐龄啊，都是偏重一边，所以我认为呢，长者一个人吃到一个年龄呢，他应该有一个尊严，对，社会应该还给他一个尊严，所以我就认为呢，长者呢是比较好的名称。我觉得就是这一个我们的长者啊，除了是要获得我们社会的这一个注重之位呢，也是要尊重啊，因为毕竟是我们的林生所说的，就是我们的长者呢吃到一把年纪了，毕竟是人生经验比较丰富啊，所以必须要给他们一个这一个称号长者。就是长辈跟晚辈之间的一个区分。那我知道说其实林先生呢也是创办这个松青长者学院的院长哦，所以就是以林院长这样一个称呼来称呼你。今年82岁高龄，所以我们看到今天林院长还是那么身体强壮，或者说还在这个晚年的生活时期呢有这样的一个魅力跟毅力去创办这样的一间学院，我觉得是非常难得。所以为什么刚才林院长说晚年这个乐龄人士或是长辈们的晚年生活不应该是在家顾顾孙子啊顾顾孙儿啊含饴弄孙就够了，反而应该用这个晚年的生活来上一些课程充实一下自己，是吗林院长？因为我认为一个人到了年纪大的时候，他必然是有累积下来的智慧，以及他经历，
所以不应该留在家里单单。